俗歌说电影，包你能听懂。今儿给大伙聊一部新西兰的恐怖片《死亡房间》。影片一开场，由于郊外的一家农舍闹鬼啊，面瘫叔和大长脸受保险公司的委托，带着能活见鬼的大眼妹啊，来到农舍进行实地勘测。大眼妹一进屋就开始瞎敲转，但学磨了半天呢，什么也没发现。架好机器设备之后啊，三个人是一边吃一边闲扯淡。大眼妹说这家人跑得挺快呀，好像很多东西都没带。大长脸说当时这家的夫妻啊正在洗鸳鸯浴，发现鬼之后啊，光着腚就窜到了门口的高粱地了。那地里的蚊子据说有好几吨，当时就把这二位给干晕了。面瘫叔说以我的经验来看呢，这些全是瞎扯淡，什么鬼呀神啊，全都是封建迷信。我认为这些人呢搞不好就是想骗保。大长脸打开电脑说这是刚捕捉到的画面，你怎么看呢？面瘫叔说估计是道具那孙子在上面绑了根线。到了凌晨三点，当三个人正在睡大头觉的时候，鬼光着膀子就驾到了。摄像头一看，吓得当下就是一颤的，急忙锁定了画面。第二天的一早，三个人开始在屋里瞎胡找了。面瘫叔说你瞅瞅这里有个仙人洞啊，肯定是空穴来风，让摄像头有了感应。大长脸说老太监买安全套，这里面一定有蹊跷。接下来呀，面瘫叔和大长脸拿着仪器开始在房间里勘测，大眼妹则在屋里到处下血沫。大眼妹说大哥你别害怕，能不能出来回个话呀？可甭管大眼妹怎么劝，鬼就是不出来见面。到了后半夜，当大长脸正在电脑前查资料的时候，屋里突然咣当了一声，把三个人全吓尿。哎呀，我算看出来了，这拍鬼片啊其实没那么复杂，找根线拉拉吊灯拽拽门的，轻轻松松就糊弄人了。大长脸说你经常见鬼怕不怕呀？大眼妹说见鬼这种事啊，其实我很被动，根本就没法自控，跟你们男人一样，明知道会肾虚还忍不住打飞机。由于这鬼啊都是凌晨三点才出现，于是三个人准时起床啊，打算跟鬼见一面。时间不大，鬼就蠢蠢欲动了。而与此同时，大眼妹那边也开始有反应了。面瘫叔说你这浑身发抖，是不是想解手啊？大眼妹说现在有一个猛男正站在我的面前呢，哎呀他走到门口了，哎呀他正在向我招手呢，哎呀不好他走了。面瘫叔没好气的说我可是有心脏病啊，你再这么一惊一乍的，我可跟你玩命。第二天三个人开了一碰头会，面瘫叔说这么下去可不行啊，你们光说有鬼可怎么证明呢？你说你活不错想加入东京热，可没有真凭实据董事会怎么能通过呢？大眼妹说咱在这瞎折腾啊，但鬼特生气，再不走啊恐怕到最后都得嗝个屁。面瘫叔说这鬼啊就是黄鼠狼放屁虚招，老太监脱裤子顶多也就是尿一泡，别害怕沉住气，等拿到证据咱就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接下来三个人继续勘测，或许这鬼啊被这三位的执着所感动，在大眼妹的一再呼唤下，很快就开始有回应了，把面瘫叔吓得差点就得了帕金森症。面瘫叔说这孙子来无影去无踪了，要想有所发现就必须来点特殊手段。到了晚上，三个人又是喷雾又是红外线，看样子是打算跟鬼见一面。果不其然，鬼很快就出现了。本想着接下来会有一场人鬼大战的，可是很遗憾，那鬼仅仅是在门口一晃就不见了。影片播放到这儿，我低头一看进度条啊，发现已经有三分之二了。估计导演那孙子也意识到再不放点料，观众都得去尿尿。大长脸一看鬼这么冲动，意识到再不走早晚得丢了命，于是收拾工具就打算离开这个是非之地。面瘫叔说：“我的好基友，你可不能走啊！不看僧面看佛面，看在咱俩曾在一张床上睡觉，一个碗里吃饭，你也不能这么干。还记得去年2月14号，谁在我面前信誓旦旦许的愿？就算海枯石烂也永不变。”大长脸一听，当下就是一颤呐，只好继续留下来做实验了。到了晚上，鬼一看这三位还不撩，就开始放大招了。大长脸说：“虽然咱俩是好基友，可要是再不走，咱全都得被虐成狗啊！”面瘫叔说：“老弟沉住气，山人自有妙计。我琢磨了一下，打算把这个鬼给撵出去。”大长脸一听，差点就吓尿。说哥们儿，你可别开国际玩笑，你拿鸡蛋往石头上碰，我看早晚得丢了命。面瘫叔说高风险才有高回报啊，你要想一炮而红就不能这么怂。鬼一看这三位不按规矩出牌，这气儿就不打一处来啊，心想这帮孙子还想鸠占鹊巢，我非得给你们点颜色瞧一瞧。接下来鬼把屋子折腾的是鸡飞狗跳，把三个人算是彻底吓尿。第二天的一早，当这三位正打算收拾行李走人的时候，大长脸突然在墙上发现了一暗门，面瘫叔拿着锤子砸开墙壁，然后三个人就勇敢地爬了下去。来到地下室之后啊，面瘫叔拿出仪器一扫，才发现指数高的已经快爆了表了。而大眼妹那边也突然感觉到不太妙，三个人继续往前瞎掘墓，突然就看到了一位长发披肩的老婆婆。老婆婆虽然只剩下骨头架了，但仍是风韵犹存的，把大长脸看得都出了神了。面瘫叔说就算你对她一见钟情也没用，你瞅瞅她的身体素质根本就没法弄。转场之后，两名警察前来勘察现场，可就在这个时候，老婆婆的尸体却神奇的不见了。警察没好气的说，你们是不是吃饱了没事干，拿我们人民警察开涮？你们知不知道谎报案情是要判刑的？就在警察说的唾沫星子乱飞的时候，
大眼妹突然就昏倒在地了，又翻白眼又抽风，把其他几位都吓懵了。大眼妹说咱都搞错了，真正害人的鬼啊是地下室那个老婆婆。大眼妹正说着呢，老婆婆就开始发飙了。老婆婆显然是感受到了大长脸对自己的爱呀，于是拼命的把心上人往下边拽。大眼妹一看意识到再不跑肯定得领盒饭，可当她刚跑出去就被老婆婆拽到地下室，很快就完了蛋。看完这整部影片呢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惊吧。驱鬼这活风险高，没事不要去聊骚，胆大妄为瞎胡来，保证让你全报销。